我是足球评论员王涛，今天我的搭档是苏东苏指导，希望您能喜欢我们的解说。今天为大家奉上的是一场小组赛的争夺，对阵双方分别是中国女足和曼联女足。小组赛阶段的比赛考验的就是双方的稳定性，需要球队能够拿出并且保持住出色的状态，才有可能最终突围成功。希望今天的比赛不会让我们失望。一脚远射啊，但是没有找准球门，队友好像都在盯着他，心想怎么搞的呀。嗯，进入对方腹地了，可能有机会。埃拉图恩，利亚加尔顿，可能把球打进吗？进球这种东西当然是来得越早越好啊。当然啊，也希望这场比赛能来得越多越好。没错，来看看进球的回放，让他在这样的距离拿到打门的机会是必然会受到惩罚的。比分现在变成了1-0。娄佳慧能把比分追平吗？门将这次发挥出色。埃拉图恩，裁判给了曼联女足有利球，一个挑传绕过了防线，哎，踢大了，这球肯定是被门将没收嘛。他还在继续带球往对方球门推进，他这是在想什么呢？直接就把球传给了对方球员，球朝着门将就去了。海利拉德，埃拉图恩，利亚加尔顿，他过掉了对手，他这球能进吗？漂亮，再进一个，把分差扩大到了2个球。再看一下进球的过程，成功地摆脱了对方的防守队员，在防守队员巨大的压力和干扰之下，他还是把球送进了对方的大门，真是好球啊。比分已经被改写成了2-0。成功的抢断，成功的防守。埃拉图恩，汉娜布伦戴尔，曼联女足正在前场寻找机会。瑞秋威廉姆斯，这球就是冲着门将去的，轻松没收。唐佳丽，王珊珊，李梦文传给了王珊珊，瑞秋威廉姆斯干净利落地抢走了球。娄佳慧成功地过掉了防守。王霜，王霜，门将及时做出了反应，看来正想办法找禁区中的队友啊。没有受到什么挑战啊，轻松把球扑出了。这样的投球真的不是给门将热身吗？埃拉图恩，这是要单枪匹马的来。哎，曼联女足啊，让出了球权。哎，这似乎有直接突破的空间，多好的一次单刀机会啊！可惜他今天不在状态，没有帮助球队将比分缩小。如果能及时扳回一球，哎，将让队员看到扳平的比分，说不定还能一鼓作气再进一球啊！嗯。凯蒂·泽勒姆，刚才这个抢断十分关键啊！
哎，边裁的旗子举起来了，这个球越位了，进球不算数。真的就是一线之间啊，哪根线就是越位线。这个球会有机会吗？追到只差一个球了，还能再接再厉一鼓作气吗？这个进球很大一部分要归功于这脚极具穿透力的传球，我们通过回放再来欣赏一下。最后是打门这一下，四两拨千斤的推射真是漂亮。比分被改写成了2-1。他们熟练的倒脚真是精彩啊。在现场把球控住，等待队友的接应。曼联女足拿到了一个角球，球传到了禁区里，这次扑救不错。上半场战罢，比赛进入中场休息。让我们回到比赛中来关注双方下半场的表现。这次是中国女足开球，他吸引了防守注意之后呢，直接把球大范围转移到另一边。这总该扳平了吧，非常关键的防守，基本上可以说是危险已经解除了。利亚加尔顿，瑞秋威廉姆斯，机会不好啊，就先稳一稳。球被拦了下来，张鑫传给了王珊珊，边裁示意这是个越位球。已经进入到进攻三区了，有没有机会呢？他们把球裁判鸣哨了，这个任意球可以直接威胁球门。射得漂亮，扑得精彩，角球利用好了，也能扳平比分。角球落点在禁区中间，解围不彻底啊，还有进攻的机会。王珊珊转给了张睿，一次成功的扑救。没能创造出机会。双妹子王双拿球，射门没能打穿防线。他们这个连续传球真的非常漂亮。扳平的机会来了，幸好有门将在啊，看来正想办法找禁区中的队友啊。这个球还是很危险，解围不到位啊。很有威胁的一脚球啊，就差了那么一点儿。继续这么踢下去的话，他们应该能进球的。哎，光从数据上看，我肯定不敢相信现在的比分，他们创造了那么多机会，比分上竟然落后。这是尼基塔·帕里斯，很轻松的一次扑救。边路有他的发挥空间，有机会扳平比分，成功破坏了对方的射门意图，可以说危机解除了。比赛的常规时间来到了最后的20分钟，直接打了，还好挡住了这脚射门。
有没有信心直接打反击呢？防守方还是没有到位啊，绝佳的机会啊，漂亮，球进了，太不可思议了啊，真是不容易啊，他们靠着自己的努力已经从两球落后追平比分。看一下回放，这样的反击战可是他们的拿手好戏啊，面对机会他们更是没有脚软，直接起脚，一脚力量十足的打门，哎，破门成功。刚刚扳平了比分，现在又发起了进攻，皮球又被他铲回了脚下，这球有戏，球迷都在大喊打门啊，球又进了，他们扛住了大比分落后的心理压力，一分一分的将局势扳了回来，终于凭借这个球他们将比分反超了，比赛又回到了他们的掌握之中。这一次和防守队员的较量中他取得了胜利，在防守队员巨大的压力和干扰之下，他还是把球送进了对方的大门，真是好球啊。就在大家以为要以平局收场的时候，终于有人站出来打破比分了，没错，这就很可能会决定比赛的胜负啊。他努力地把球从对方脚下铲回来啊，控制住了，没有出界，这球跑太早了，越位。图恩卡拉，这次能攻进去吗？要知道他们现在比分还落后啊。这是尼基塔帕里斯，他可不会让这球轻易传进去。比赛的常规时间还剩五分钟，这是一次没必要的传球失误啊！已经进入对方腹地了，寻找机会，找准空当，及时突破，进球无效，边裁举旗示意越位了。防守方这次是虚惊一场啊，下次可就不一定有这么幸运了，可不是吗？张鑫断掉了对手的传球，第四官员公布了补时的时间两分钟，这个球出界了，看看是谁碰出去的，尝试一脚传中，门将守住了球门，全场比赛结束。